弟那儿咳，也没有太在意。但是既然闺女那儿说了嘛，他也有点不放心，就外边就赶紧回家了。回家要带着孩子来医院了。来到医院之后呢，他说惊出一身冷汗，吓坏了。什么情况？到了医院之后，去抢室，去抢室之后有大夫来给他看什么呢？急性喉炎。他说什么叫急性喉炎呀？他女儿说，我弟弟就是急性喉炎，听着咳嗽那个声音，就那种跟小狗子叫似的。后来医生也说嘛，说这种病呢其实可轻可重，那重的严重情况下呢就是窒息死亡了。所以说你来是来对了，赶紧给用上药就过去了，好了孩子。然后这个时候他的反应过，他问他闺女说你在哪儿知道的这个？他说我看那个威勒医生的视频，还有他新出一本书里面都有。这会儿他妈有点反应过，说